哎，不，兄弟们啊，大家又退潮了，带上我的小夹夹、机舱运带，咱们出发赶海喽！我的个天哪，这啥鱼啊，露出个大脑袋呀、啊！嘿嘿，咱也不敢说，咱也不敢问呐，拔出来看一下。哇塞，一对大门牙呢，跟我笑呢。呵呵呵，一只皮皮虾在晒太阳呢，跟我走，带你回家找个男朋友去。这里有一条龙尾鱼啊，它有龙的尾巴呢。祝朋友们见鱼发财，里面有鱼，每天有个好心情。一条称心如鱼鳗呢，我这个天哪，和我到处走路啊，哈哈，把你能耐都。这里有一只小飞蟹，梭子蟹，仔细动来，哇塞，一只八爪鱼啊，这居然爬上岸了，这大吸盘呐，嘿。这是一条多宝鱼啊，大海中的隐藏高手，多才多宝，喜欢大海的点个小红心，看我直播喽。